一下有问题。你看，冷冻室这边调不了，按下这个，你按这个不起作用，看。然后这边是可以调的，看。冷藏室这边是可以调的，但是冷冻室的这边就不对了。所以我们现在要检查一下，看是什么问题。我们先检查一下后面压缩机，压缩机应该是没工作，我们把它拆开检查一下。这块控制板坏了，这是那个什么，那个是那个变频模块。拿的在家里拿的2块模块，应该都是一样的。我们先把它换上去试试看。我们把这个变频器模块换了，换了以后压缩机就工作了，那工作很正常，所以第一个故障就排除了，那就是这块模块坏了，就这块模块坏了，这就是变频器模块，这个是变频冰箱，这个是那个变频的压缩机嘛，然后就是这块模块。换了一个新的，它就工作了。但是现在我估计损坏是由前面那个，它那个温度不可调，它一直是在最低状态，就是最冷的状态。所以我要检查前面的那个温度传感器是不是也断开了。昨天修的那台冰箱，前天就是因为温度器断开以后，它就显示在-10度，这个是一直显示在-22度，也是调不了。所以我们要检查一下，这个我们把它盖上去，盖板先盖上再说。盖上以后把它推进来，要检查前面呢。如果是传感器坏了呢，还要给它买传感器换。我们首先把电关了，然后要检查这边的温度sensor，打开这里面看。是这根sensor坏了，所以它温度调不了。今天就只能是到这儿了。这个上面的那个sensor，这个sensor坏了，
现在是断开的，所以它温度调不了，就与这个 sensor 有关，就是这个问题。那要买的这个 sensor 呢，把它换上去，是里面这个，所以这个还不能丢，到时候看看检查跟它是不是一样的。那要一样的，我们再把它装上去，然后检查到这个加热器坏了，这个加热器也坏了，就这两根线断了。这个加热器坏了，倒影响不是特别大，对吧？主要是只要这个加热器好，刚才测量这个加热器是好的，那在这上面不结冰，它水下去，主要到这儿以后呀，它可能会，就是说如果水下不去的话，它就有可能在这儿结冰。如果它是暖和的，水是可以流动的，它就不容易结冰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这个不要开得太冷，就应该问题不大。所以先买一个 sensor， 要跟屋主说一下。然后这个我就这么放到这儿，先放到这儿，等到买来了以后换了以后再烧。这个屋主还要求今天必须给他弄好，我看看能不能找这个代用的，找个代用的去。走，我们现在回家去找。我找了一个那个制冰机上的那个 sensor， 测着是好的，5点几 KO， 然后把它连上了，用原来插座，我把它这里用胶布一包就可以了。走，我们现在回去试试。好，把这个做好了，我们现在把它装上去试试看，看看行不行啊？把它测试一下，打开电。可以调了，可以了，太棒了！看，我们调的2度，这个调到40度就可以了，太棒了！关掉，咱们把它装上就可以了。等会儿看它制冷不制冷啊？等它压缩机启动。所以就是那个 sensor 坏了，启动了，压缩机启动了，看，压缩机已经启动了。对，风扇也关了。这个搞定了，哎呀，看风扇也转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摸一摸，看这里有没有开始制冷。啊，已经变凉了，已经变凉了。OK， 好了，关机。我们现在先把机关了，先把它装上去再说。
好了，搞定了。这边也装好了，这边都给它装好了，挺好的，这冰箱不错。然后这个是制冰机，制冰机应该是开着的。你看现在调得很好，对啊，刚才调不动的。就调到2度、40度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它在工作了，已经在运行了，就等它慢慢的降温吧。